外一起事件，我们看到居然是哥哥砍伤亲弟弟，兄弟俩大打出手，起因只是为了争夺电脑。男子手部虎口受伤，躺在医院急诊室当中，刀伤是由自己亲哥哥造成，兄弟俩因为抢电脑引发口角，哥哥竟然拿起菜刀朝弟弟手部砍下去。那因为弟弟为了使用电脑啊，跟哥哥发生吵架，那哥哥就到厨房拿菜刀砍了弟弟那个右手的虎口一刀哈，那紧急送医，右手虎口啊，大概中指的韧带有被砍断了一条的样子，其他都没有生命危险。事实上，兄弟俩吵架已经不是第一回，警方多次劝架，却无法替他们解决家务事。邻居都常听到两人在争吵。他们两个兄弟有时候混了，他买东西回来给他吃，他买东西回来给他吃，可能为了打电脑嘛。啊，怕电脑，因哥哥也会拍，也会拍惯。好的时候互买东西给对方吃，吵架却吵到拿菜刀砍弟弟，幸好没有造成更大伤亡。社会机构再不介入处理，恐怕这样的意外不会是最后一次。中央新闻国华喜李明灯陈嘉明台报道。